据媒体报道，近日裴秀智出席某活动现场被拍，照片中秀智染一头红发配黑色西装裙，对粉丝甜笑比心，愈加散发优雅迷人的魅力，又美又飒，气质满分。这个发色太适合姐姐了，国民初恋真的不是白叫的，无论发色怎样都超好看啊，这个神仙颜值简直是天使啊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